是小泉，我来自阿罗斯达。我为什么会买这个鸡呢？是因为我先生他的背部很久了，一直在痛。那天他试了一次呢，他觉得很好，那我就直接订了。那个西芹鸡呢，我是没有订，可是昨天来听了啊，我直接订了，直接拿回家了。昨晚已经试了，真的太棒了，因为我1个月已经咳到我很辛苦，咳嗽啊1个月了。我昨天睡了，我真的很好睡，哇，真的太棒了，谢谢。谢谢。